通過呢個過程不斷在我那個，尤其是在牙房那裡，老師說很多人都不知道，一定學到是在這個頭上面，就貫通到在牙齒那裡。我就在這段過程當中不斷噴很多那些有黃有紅有紫啡有這些東西排曬出來，有時苦苦地，有時甜甜地，甚至我的牙的位置好像我細妹說我為了甩牙就來算是我牙根本自己在糾正的位置呢，可能我相信就是將那些位置走一走，令到那些脈道或者裡面有這種竅道排斥出來過程那些樣的狀況比較順利一點，所以那些位置不斷都是慢慢的變化，有時是突一點，有時是向環那麼拉開一點，有時不斷的變化。了解這個道理的話，我都沒什麼擔憂，我知道只要我們不干擾我們生命那個本源的運作的話，一切都沒問題。靜坐，我相信這個這樣的宗旨要記住。那跟著呢，我就想講一講，我認為呢今天在座很多嘉賓來到這裡，有機會聽到這個靜坐的話，謝老師講這個靜坐是非常之合理的，我很決定。如果聽到這個靜坐之後，你們能夠報名去開始學這個靜坐的話，你們的得益就會更加更大。當你做靜坐之後，學完一個課程再繼續能夠努力去學下去的話，甚至靜坐能夠得到某些成就的話，你會是更加幸福的人。但是當你們真真正正在靜坐方面得到益處，不過某些成就的話，而樂意去推廣這個靜坐，有錢出錢，有力出力，有時間出時間的話，將這個靜坐能夠宣揚開去的話，好像就有很多師兄弟和各有這樣的態度的話，你們就可以說到一句功德無量。